哎，叔叔，来，都来了，不好意思啊。那个都到齐了，安静了，安静啊！这个今天是大喜的日子，我受新郎也是我大哥齐伟的委托，充当一下司仪啦。掌声在哪里呀？下面请新郎跟新娘上场。快点啊！快点！那个，请新郎讲两句。那个下一个环节，下一环节，交换戒指。生儿，你是我这辈子喜欢的第一个女孩，你是我生命中从来都没有熄灭过的火焰，你是指引我走出黑暗的光明。我爱你，我会爱你一辈子。亲一个。对，亲一个。刘英儿，你们喝的太少了。喝，今天我妹妹把自己家里，我真的特别高兴。怎么是你妹妹？是卡秋莎，你喝多了吧？卡秋莎那是开玩笑，我是保护殊荣，农场那些男痴情都配不上。子波，你不也没配上牛淑荣吗？你让你哥少喝点啊，我就上那边敬个酒，你也少喝啊。少喝点啊。就是。谁说我要配她了？她是我妹妹，我从小看着她长大。北大的高尔基都说过，兔子还不吃窝边草。是。哎，来了。等会儿。魏然、刘英，你们为什么不把酒倒上？我喝一杯。有了，来，哥们儿周了啊！你别，他难受了啊！你会有幸福的。哎，咱们过去一趟，一会儿过来啊！快在那儿叫，你别害怕。思梅，别喝。现实，他牛淑荣爱的是齐伟，他不爱你。你再怎么折磨自己，毫无意义。你笑什么？你笑什么？新梅，你也是。齐伟爱过你，但是他现在呢，爱的是牛淑荣，他娶的也是牛淑荣，他全部的心思都放在牛淑荣的身上。你对齐伟还这么念念不忘的，毫无意义。喝酒有意义是吧？
喝酒有益是吧？不是，小梅，小梅，干什么呀？陪我哥喝。小梅，小梅，怀着孕呢，干什么呀？高兴，高兴，高兴！让我哥喝高兴，你让我喝。你说你们兄妹俩，你这干什么呀？你喝，真是一家人。你说你今天喝这么多酒干什么呀？没事儿，高兴嘛。我一定会让你比他们过得都好。我一定会让你比他更幸福。我一定会让你比他幸福100倍，不是10000倍。哎呀，好，比他幸福10000倍。一定要过得比他们都幸福，幸福10000倍。哦，我回来了，兄弟。老公，你发现我今天有什么变化吗？不是，小梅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你看我哪儿不一样了？嘴有点红，上火了啊？不是的，现在女刊杂志都说女人擦大红的这个口红呢，特别的性感。老公，你说我今天性感吗？你就是不擦你也性感。老公，你快坐，我给你炖了那个牛鞭汤，4个小时炖好的，市场上就最后一根了，给我抢来了。喝点。你自己炖的汤啊？平时都是你照顾我，今天得我照顾你。老公辛苦了。还喝吧？不是你以后要喝什么汤啊？你跟我说，然后我给你做，你别，多喝点啊。啊。我就是让全世界知道，我赵新梅是最疼老公的。老公，我们去睡吧。我再喝两口。哎，走吧走吧，去睡会吧。不是你大白天睡什么觉啊？我困了嘛，你陪我一会儿吧。不是，等会儿，新梅，你不是想那什么吗？那我得批评你啊！你现在是重点保护对象，现在是非常时期，是不是？再说梳蓉婚礼的时候，你都喝那么多了，咱得对孩子负责啊！没事的嘛，我们就去睡一会儿嘛。你这样，你先冷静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也冷静一下，我出去冷静一下。哎呀，不用，我们就小心一点就好了，没事的。新梅，你就这样，你生完恢复完，我保证随叫随到。他们说这段时间真没关系的。不行，停住啊！我看了书的。停住！陈果。用这个吧，这个。梳子多少钱，老板？梳子5毛太贵了，便宜点吧。您给个价。哎，2毛吧。这个，要不您看看这个？不，你便宜的那个3毛吧，3毛吧。2毛。大哥，别，哎，大哥，3毛吧，大哥。2毛了。不是，这看一眼这个。我在这看你半天了，什么情况？怎么还强买呢？啊，把东西放。不卖就算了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跟这装流氓啊？啊！好像是你更像流氓一点吧？这
这都什么呀？啊，我老大齐伟能干这个吗？不挺好的吗？干这个挣得多。好什么呀？啊，就因为你在里边待过，咱出来干什么都比人低一档，是吗？要是冲这个，就更得给自己争个脸，让那些瞧不起咱的人多看咱一眼，高看咱一眼。怎么了？我也想干好工作呀，我也想让人高看咱一眼，可是不行啊。就因为咱在里边待过，所以现在人家防我跟防贼似的。你这什么好工作我也找不着啊，不如自己干。老大，我那不有地儿吗？啊，你去我那儿当帮我了，行吗？我这些年在里边见过不少人，我知道什么人会去舞厅里边。这你呀，现在就是落伍了。现在都什么人去舞厅啊？啊，都是正经人去舞厅。嘿，尤其是我那舞厅，就他，哄抬物价，欺瞒顾客。有营业执照吗？没有，没有营业执照就随便试探。我正在办呢。没收。哎，我正在办呢，同志。同志，警察同志，哎，让他罚款，到派出所找我。我说了吗？正办着呢。哎，我正在办呢。车子没收，到派出所接受罚款。老头，这怎么整啊？啊，就你那一车的破玩意儿，3车都不够。完了。那舞厅在哪儿啊？北大街路口边上啊。商业好吗？好着呢。小姐什么？哎，这个，这多少钱一斤啊？28的。要28呀？对的啊。哎什么？你吓死我了你！哎，怎么着？家里有什么好事儿啊？这么舍得花钱？今天虾特价，便宜。哎呦，得了吧！我明明看见你刚才手里提了我那什么王八。哎，想要孩子了吧？你别瞎说。这有什么好瞒的？我告诉你，这方面我可是专家。这王八吧，它又不常见，哎，又不好买，还贵。给你们家男人啊是韭菜，韭菜呢它又便宜又好买，要不？你们家于老三才需要吃韭菜，你给他多买点，你赶紧给他买去。哎呦，我要看鱼了。这。哎，这韭菜就这2把了，都要了。多少钱？韭菜炒鸡蛋，这个啊得趁热吃，要不然一会儿就蔫了，不好吃了。新梅，我得批评你了。你说你现在是孕妇重点保护对象，你做什么菜？你等我回来再做，你累坏了怎么办呢？哎呦，我累什么呀？这些日子都是你在照顾我，我伺候你一回算什么呀？来，干杯！哎，你别喝了啊，我喝。我抿一点。我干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自从搬来这儿之后啊，都没好好庆祝一下。今天啊，得多喝点。菜多喝啊！你看，新梅从邮局刚拿回来，你看这个，托新疆战友给寄过来的大枣肉，还有这个，黑龙江战友给我寄过来的银耳。从今天开始啊，每天我都给你炖这个大枣银耳羹，好好给你补一补。你才应该要补呢，你比我辛苦多了，这么多我也吃不完。下回啊，我们就一块儿吃啊！来，干杯！干杯！满上，难得高兴。好，可以，现在啊，能做这么多菜啊。本来就会，你多吃点韭菜，快，来，把碗拿来。这个就当饭吃了是吧？哎，尝尝我媳妇儿做的
做的菜啊。好吃吗？嗯，有长进啊。嗯，酒别停，酒别停，快快快。嗯。嗯。哎，马上，好吃。真不错。哎，老三他们怎么这么跳舞啊？这跳的这叫什么舞啊？哎呀，来这儿的没有跳的好的，都是为了交朋友放松，怎么开心怎么跳，怎么开心怎么跳，明白吧？可以一起跳舞吗？找我呀？我不会跳舞。没事，很简单的，我可以教你啊。别，不合适。哎呦，你这人可真没劲！因为你这人可真没劲，你干嘛拒绝人家呀？我又不认识他，跳跳不就认识了吗？你这不是正人，我可没这么说啊！来，老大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这儿全是正经人。那边那角，那边全是医院的。我右手那边全是车厂的。后边那边那是后边，别看，那是机关单位的，正经人吧？行啊，老三，真不错，是条路是条路子吧？是条路，是条路子，过来跟我一起干吧！啊，好，行。老大，你想啊，没有你就没有我于老三今天。当初在建工农场我偷东西，要不然……不提了啊，不提了。行，不提了。老大，你能来帮我，特别高兴，真的。我现在天天搁这待着，都没有个轮班的，媳妇在家天天叨，烦死我了。我帮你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我肯定帮你把厂子看得好好的。我肯定放心啊！你也是该吃，该玩，哎，该沾。不该沾的，我肯定不沾。沾了我也不告诉苏荣啊。行，你先喝着，我去招呼一下朋友啊。哎，你忙。
问一下赵新梅的结果出来了没？没呢，好了会喊你的。哎，淑荣，你怎么在呀？你也在这儿，新梅。新梅，我好高兴啊！我们终于可以一起当妈妈了。你怀孕了？我觉着啊，肯定是你把喜气传给我了。哎呀，新梅你真好！我要赶快回家，告诉秦伟这个好消息去。医生，这书上说的几种助孕方式，我全都试过了，我怎么还是怀不上孩子呢？你上一次的流产对身体伤害太大了，所以你必须有个心理准备，很可能这一生你很难再怀上孩子。沙发上睡着了。你做这么多菜啊，今天？你怎么才回来啊？我都等你等1天了，做了1桌子菜，本来想等你回来一块儿吃的，结果菜凉透了你才到家。早知道啊，我就不让你去舞厅上班了。多钱哪来的？这1个月挣的。做这么多菜啊，今天？你怎么才回来啊？我都等你等1天了，做了1桌子菜，本来想等你回来一块儿吃的，结果菜凉透了你才到家。早知道啊，我就不让你去舞厅上班了。多钱哪来的？这1个月挣的。这么多啊！我要是不在舞厅能挣这么多钱，啊，在哪儿1个月能挣这么多钱？有了这个钱，你想买什么就能买什么。啊，等将来有了孩子，你想给孩子买什么就能给孩子买什么。不让我去舞厅上班，上哪儿来这么多钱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本来我想给你一个惊喜的，你怎么就先知道有孩子啦？你看。呀，回来了。啊。每天喝的醉醺。哎呀，你怎么还没睡啊？啊，媳妇儿啊，没办法啊，
这不都为了咱那舞厅吗？是吧？再说都是道上的朋友，哎呀，都得应酬。哼，都怪你，每天喝成这样，害我要不到孩子。要不上就要不上啊，孩子有啥好？多糟心呢，是不？我要了孩子也不要你管。懒得跟你废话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我在菜市场碰到赵新梅了，她在给牛成国买王八补身子呢。你看，人家都在要孩子。啊，行，那你就找牛成国生去吧。啊，你放屁！洗澡睡觉。赵新梅，你这次的工作量是35件。组长，为什么我的那么少啊？我们这次的任务工作量呢是每人60件成衣，但是按照厂里的规定，怀孕的女工可以适当的减少工作量，所以刘淑荣，你这次也是35件。哎，组长，我没那么娇气的，就怀个孩子嘛，不用给我减免工作量，我不想搞特殊。我也能完成60件。组长，我也没有任何不适，我能跟大家一样完成工作的。淑荣啊，我今天上班的时候啊，碰到你家七伟了，他呀一再请求我，千万不能让他的媳妇儿累到，所以啊，你是不能增加工作量的，我得替他照顾。他净瞎操心。哎呦，魏然，恐怕今天咱俩连面条子都吃不饱，这是不是太悲惨了？子国，你可千万别泄气啊！你就说这点困难算什么呀？等咱哥俩将来事业成功了，你想过这样困难的日子你都过不上了。嘿嘿，到那个时候，那是山珍海味、玉液琼浆，吃不完的吃，喝不完的喝。所以，你就应该看淡眼下物质的不足，以咱们的宏伟蓝图为指导，抬起头来向前看。那所谓那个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饿其体肤嘛。我没你那么大野心，我就图能赶上自己爱干的事。所以这体肤以后你得多饿着，以免影响你立大业成大国。这面条我来吧。哎，别！你看吧，这个我吧，将来肯定是不能这个独吞这个胜利的果实的，是吧？是。这个所以呢，眼下呀，这些低级的物质的追求啊，我也得仗义的帮你们分担一部分。别，这我肯定得帮。这别闹了，好不容易吃点东西，咱没有消耗完了。你这么的，咱俩老规矩，猜拳，一盘为定啊！来，蔡丁坑。三局2胜呗。这么愿赌服输？不是你看我是不是老爷们儿？哎，我分你点吧，你这眼珠子都快掉出来了。我老爷们愿赌服输啊，分点吧啊！你要真独吞了胜利果实，我这段日子白遭罪了。哎呀，说实在的啊，所有的同学都说我是痴心妄想，只有你一个人相信我，肯帮助我。哥们儿，这心里啊，真挺感激你的。哎，但我真的坚定地认为。在不远的将来，咱这成果一定会进入千家万户，带来一场革命的。咱弄这东西叫什么来着？电脑。
们两个是不是有的？看牛淑荣那个吐法呀，怀的肯定是个大胖小子。赵新梅吐的次数少，吐不出东西，怀的肯定是个丫头。为什么呀？这一看你没经验了吧？丫头心疼妈，不忍心折腾妈呗。嗨，谁说我吐不出东西来了？我一大早起来就吐了，胃都吐空了，现在哪还吐得出来？哎，我说，那你可得准备点小零嘴放兜里啊，不能饿着自己，是不是？你看人牛淑荣，那口袋里装的鼓鼓囊囊的，可都是零食啊。哎，我说，如果每天早上上班就见着齐伟给他那兜里塞小零食，齐伟这疼媳妇儿啊，真是没得说。齐伟，你吃点饼干吧，肚子吐空了，对你跟孩子都不好。不用了，陈波让我不要在外面乱吃东西，万一把肚子吃坏了，对孩子更不好。你等一下。你吃这个吧，这个是我在家自己做的，肯定安全，没问题的。好吧。新梅，淑荣，我吐了。新梅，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你吃红豆也会吐。好吃。上个月是20，这个月。今天几号呀？我忘了。24号。哦，24号。吃点酸的。我觉得那红豆包好吃。是吧？你也再给你拿。我来啦！哎呀，辛苦了，我给你买糖。哎呀，可想吃了。哎呀，慢点。哎呀，你看你，我不知道你们俩一块下班，要不然我就多买一串了。大哥呢？没来接你啊？他哎呀，这个孕妇呀。大着肚子下班不安全。陈国他去邮局给我取银耳去了，那银耳是他托了好几层关系，从哈尔滨特意寄过来的紧俏货，可好了。要是淑荣你也想吃的话，你就上我们家来拿，或者上班的时候我带过来给你，你千万别跟我客气啊。好。哎，西门，哎，大哥来了，你们，来了，哎，等着急了吧？那个我今天夜班，你这临时跟同事换了个班嘛？啊？嫂子呀，以为你去邮局取银耳了呢。啊，还没寄到。哎呀，我都饿了，我们回家吃饭吧。好，那我们俩先撤。对，我们走吧，吃饭去了。啊，行，慢点啊。好，哥。哎。生气了？那什么，西梅，我合计了一下，从明儿开始呢，我中午我就不在单位吃了，我中午回家，提前呢把这个营养晚餐给你准备出来，这样你晚上回去你就。你整天就知道说吃饭，你做个饭跟我要那么大功干嘛？啊，你不知道孕妇都喜欢吃酸的。酸的。哎，西门，
慢点啊！齐伟，你能不？你这样赵新梅回去又要跟我哥闹了？闹什么呀？他有什么好闹的呀？你又不是不知道他见不得我过得比他好，你又是托人照顾我，又给我带吃的，他能不闹吗？你过得确实比他好啊，他就应该知道自己不如你过得好，没有你幸福，他就应该时时刻刻记住这一点。齐伟，你能不能？能不能什么？你能不能多注意身体啊？你看，最近累得黑眼圈都出来了。西梅，来，搞银耳大草根。妈，啊，又要吐了，来，快，小点，来。还说我怀不上孩子，真是庸医。新梅，没事吧你？我没事儿，我好着呢。真没事啊？啊，赶紧，我给歇着，没事啊。来，赶紧趁热把那个再喝点。我才不要喝呢！你没看我刚才一喝就吐了。啊，那行，那就先不喝啊。陈国，哎，你以后能不能对我用点心啊？你别整天弄个汤汤水水的糊弄我，你就不知道给我营造一个舒心的环境啊？你就不知道从细节上无微不至的照顾我们。舒心的环境，细节上，不是新梅，我已经够细心的了。你想每天天不亮我就起来打扫卫生了，说不上是一尘不染吧，但至少也是窗明几净。你要觉得哪儿不干净，我现在就收拾去。你是真傻还是假傻呀？舒心的环境又不单单只说你把家里搞得干干净净就是了啊！周围的人对我的呵护、对我的关心、对我的爱，都是一种环境。周围的人啊，那周围的人又不是当年我当兵的时候手底下那些兵，我命令人家，人家也不听我的呀。怪不得当初你得从部队回来，就你这个死脑筋。那，你不用去命令人家，你可以嘱咐别人呀，这样就有更多的人替你来关心我、爱护我，我的心情就会很好了。行，从明天开始，我把你身边人啊，我绕着圈的我都嘱咐一遍啊，给你营造一个舒心的环境，行不行？你千万不能生气啊，孕妇生气这个影响胎儿。哎，陈果，你说你妹妹跟我现在都怀孕了，要是淑荣生个儿子，我生个女儿，怎么办呀？那怕什么呀？你放心啊，新梅，在我这儿绝对没有重男轻女，男孩女孩都一样。只要是咱们俩的孩子，啊，我一定让你们娘俩过上好日子，舒心的日子。炖什么呢？真香！骨头汤，给咱们家俩孕妇补身子的。妈，你回来了啊！回来好啊！我给你们炖了骨头汤，一会儿就得。行。妹妹回来以后呢，咱们就吃饭啊。好，那个饭，妈，给你们买了点水果罐头，别不舍得吃啊。买什么东西呀？你们现在正是用钱的时候，下次别买了啊！别买了。妈，
这个罐头现在挺流行的，而且可以放好长时间呢。您想什么时候吃就什么时候吃。妈，哎，啊，回来了啊！我怎么就那么几个苹果呀？淑荣啊，你嫁过去之后没受什么委屈吧？怎么了，妹夫？给我妹委屈受了？大哥，你这我淑荣怀着孩子，我不是想着等将来孩子落了地，那有的是要花钱的地方，所以您别嫌弃啊。哪儿的话呀，省着点好。我们呢，什么都不缺。不缺。齐伟啊，我也看出来了，你们俩结婚以后，淑荣这衣服啊穿得好多了，脸色啊也比以前好多了。我知道你呀，真心对淑荣好，我们放心。不过，我有很长时间没有看见你穿新衣服了。你也别太委屈自己了。这样吧，回头啊，妈给你买身新的。买一身。对，买一身。妈，我这衬衣一模一样的，我换衣服。齐伟，我知道你对淑荣啊是真心的好。哎，妈把淑荣托付给你，这是妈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一件事情。绝对正确。对，啊，你看啊，这些呢是你哥哥嫂子拿来的。我们俩岁数大了，也吃不了这么些甜的。你们呢，待会儿吃完饭以后啊，你们呢就都把它拿走吧。啊，都拿走。妈，这罐头啊是好东西，你们俩自己留着吃吧。爸，真的不用。淑荣，妈给，咱就拿着吧。是啊，淑荣，你就拿着吧。陈国他心疼我，家里囤了好多罐头呢。反正明天我们给爸妈送过来就是了，对吧？嗯。我喝汤。啊，咱们吃饭吧啊！我去端汤。来，妹夫来，搭把手，来搬上桌子。哎，来，汤来了，葡萄汤。挺香，一会儿多喝点。那我来，妈，我来。啊，你先喝，你先喝。哎，我先给你盛啊，这个多吃点肉骨头补一补。哎，可以了，太多了。哎，我吃不了那么多。是，你就得吃这个汤渣儿，喝汤这都是汤渣儿，他们也不吃，你就吃吧啊。真的太多了，我吃不了，你自己弄一点吃。行了，你们俩可以了。淑荣啊，齐伟说的对。你现在是最需要营养的时候，多吃点啊！你也吃，吃。新梅，你不吃，不合胃口。我现在看到这肉骨头，我就想吐。那我给你做个荷包蛋，你看，等会儿。哎，不，那个我也会想吐。干嘛？跟你说，我这有备而来。书上说啊，这个西红柿止吐，洗干净。哥啊，你自己也先吃点饭。别，那个我也不吃了，我这喝完汤难免身上有肉味儿，回头他再恶心。你们吃吧，陪你们聊会儿天。新梅，你是这么一直都怕肉味儿吗？有时候。淑荣，那你呢？我还行，就是对个别食物。不能看那个黄瓜啊、蒜啊，还有油炸的，一闻那个我特别受不了，我那头一天的饭都给吐出来了啊。他只要一吐，我这心里头就特别难受，我老是觉得特别对不起他。傻孩子，这有什么对不起的？这是正常现象。新梅，你吐得厉害吗？还行吧。是
什么叫还行啊？多就是多，少就是少，你自己心里要有数。最近你做检查的时候，大夫没问你吗？问了，都问了。我就是有时候吐的多，有时候吐的少，没个准数的。你对孩子也太不关心了。像你这个月份的孩子啊，那就像一条小鱼儿一样，游过来游过去，有时候还吐吐泡泡。你现在在哪家医院做产检呢？那个医院挺有名的。就是那个。行了，甭管是哪家医院，你下次去做产检的时候呢，一定告诉我一声，我陪你去啊，好吗？你得去。好，我去。成哥，我现在觉得特别不舒服，我们先回去吧。行，那妈，那我们就先回了。等一下，你们俩等一下啊，稍微等一下。来，我给你们预备了裤子，一人一条啊。再过一段时间啊，你们这肚子就更大了。现在有备无患啊。最近你们记住了，你们俩呢，裤带不要系得太紧，鞋子呢也不要穿太硬的、太高的跟儿啊，这样对孩子不好。最近这几个月份呢很关键，有的时候突然打个喷嚏或者摔一跤，那孩子就容易流产，那可是不得了的事情啊。谢谢妈，还是妈想的周到。那就谢谢妈了，我们走了啊。行。西梅啊，下一次做产检的时候一定要告诉我一声，我陪你去啊。一定啊，爸，走了啊。走了啊，慢慢吃啊，走了啊，爸妈。回头一定告诉我一声啊。慢走啊。吃饭吧。这个太大，我咬不了，我这个。那我帮你把肉拆了。好，我来给你拆骨啊，我们吃拆骨肉。子博，好消息！怎么着？今儿晚上不吃面条了？什么呀？咱哥俩的好日子来了。我今儿联系到一个美国的同学，他答应给咱这事业投资。美国人给咱投的可都是美元，真的，太好了。资金一到位，赶紧给我换点工具，好多工具都老化了。买换小意思。但是人家有一个要求，就是说咱们呢得到上海去工作。上海？不去，不是，咱可是2个光棍，赤裸裸无牵挂，你为什么不去啊？因为你爸是吧？没问题，你想想啊，你妹离他那么近，再说了，你们2个亲家又是邻居，你大可放心。反正我不会离开家的。子博，这我可就不明白了啊！你说你到底有什么好放不下的？这么好的机会。说实话，魏然，在这儿有我想守着的人，守在他身边，我心里踏实。万一他需要我的时候我不在，我一定会后悔的。妈呀！赵子博，你要是再这么糊涂的话，你迟早会毁在这段莫名其妙的感情中。哎呦，那你得赶紧换个合伙人，以免在我自我毁灭之后，影响了你的大业。没事吧？我听老三说过一点，但是作为哥们儿，我真心的劝你一句，咱能为自己多想想吗？我知道了。新梅，你这什么都没吃，饿不饿？我给你做点吃的吧。啊？不饿。你怎么就知道做吃的呀？你对我一点都不好。啊？新梅，我已经尽全力对你好了。这样，你觉得我哪儿做的不好，你指出来，我一定做到你满意。你看看你妹妹牛淑荣，身子那么硬朗，还被齐伟照顾成那样。那我呢？我豁出去好几年青春，陪你在少卡忍饿挨冻的，我已经元气大伤了。你当然要比齐伟做得更好才对啊。对，你说的对啊，说的有道理。
你看淑荣那肚子都鼓起来了，你看你这肚子，就基本上没什么变化，那肯定是我哪儿做的不到位。当然是你做的不到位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女人怀孕肚子大小本来就会不一样，你不懂你就不要大惊小怪的。新梅，我不是大惊小怪，我是真的特别担心。看这样行不行，新梅？从今天开始，我照顾你的力度肯定加大，而且一定要加到最大。还有就是，咱们俩去医院看一看，听听大夫怎么说。大夫要说这孩子没什么问题，我也就放心了，好不好？你本来就没什么问题，为什么要去医院啊？我一去医院闻到那个药水味儿，我就想吐，我就浑身不舒服。你走开走开，我困了，我要睡觉。不是，我给你做点吃的。哎呦，我不吃。这做的不到位啊。对呀，这么长时间了，是一点变化都没有。你在干什么呀你？我给你量量，那个我看书上说啊，腹围和弓高如果没什么变化的话，这挺危险的一个事儿。有没有变化我自己会不知道呀？我真的特别担心，要不然咱们去医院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哎，怕了你了，去就去吧，反正我也好长时间没去了，我也想知道孩子到底怎么样。行，那就走，现在我们就去，啊。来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，你别进去，男士止步，啊。啊，那行，自己小心点，我去给你弄点吃的。来。医生啊，那个您关于不孕不育的诊断，并不一定都对吧？啊，在一般情况下不会误诊的，但是不排除个别的情况。我就是那个个别情况，我肯定是。您知道吗？我最近都吐了好几回了，而且我例假一直都没来。啊，有的时候这些症状真的很难判断是否妊娠。你做尿检了吗？我做了，护士一会儿就把结果送过来。医生，赵新梅的化验单。阴性啊，你确实没怀孕啊？阴性？这怎么可能是阴性了？你们肯定弄错了。我真的是有怀孕反应的，我每天早上起来我还吐了呢，这肯定弄错了。据我判断，这是由于你过度想要孩子、过度紧张造成的假孕反应。简单的说，就是你太希望自己怀孕了，总是设想怀孕的情况，这一反应啊，影响到你大脑的判断，大脑又控制着身体的反应，所以说就有了假孕的现象。放轻松一点，这也不是说能着急就行的事。新梅，说那个医生怎么说的？医生说一切都正常。不是，那我看你精神状态也不是很好，要不咱们换一家医院，咱们再看看。不用了，我就是有点累了。那行，那个战友给我寄了一批大枣，回去给你好好补一补。陈果，你别再烦我了，什么大枣小枣的，我现在最需要的就是安静。
最近你们记住了，你们俩呢，裤带不要系得太紧，鞋子呢也不要穿太硬的。有的时候啊，突然打个喷嚏或者摔一跤，那孩子就容易流产，那可是不得了的事情啊。今天说个事儿，主要是最近有些同志经常去舞厅跳舞，虽然这事儿对厂里的形象有所影响，但是原则上不是属于我们的管辖范围。可是有些同志最近经常彻夜跳舞而迟到早退，既然耽误了工作，我们就不能不管。所以从今天起，我们要负起责任来。要把他抓回来，该批评的批评，该教育的教育，坚决杜绝因为跳舞而影响工作的现象。刘成国，哥，你最近经常迟到早退，是不是也去舞厅了？主任，我没去跳舞，我跟您解释一下，我媳妇儿怀孕了，所以这上下班呢我都得接她。我们坐正，我们坐正。牛在我侧和老婆的镜头可比跳舞大多了，是吧？笑什么？好，这样吧，具体的由你们队长安排，就这吧。行了，下班了啊，你们先忙着吧啊，我接媳妇儿去了啊。哎，成国，来，你来一下，哎。这有事儿啊，队长，有事儿赶紧说，就媳妇儿马上下班，我得接她去。成国，你呢是个军人，我最信得过你。这次去舞厅呢，你就把那些影响工作的同事们啊给我抓出来。我去，不是，队长，那个这舞厅是我妹夫管的，我去恐怕不太合适。洪成国，你可不能因为个人感情问题，啊影响了工作，好吧？你这次就去，把他们都给我抓出来。队长，我领导对你是很器重的，好吧？不要辜负领导，啊，去吧。哎，啊，抓回来。哎。的鞋呢？是美重要还是孩子重要啊？我以后会注意的。现在不是讲究身材这些的时候，你就是要多吃一点，多吃一点，孩子才可以吸收你的养分啊。按理说你都比我早怀1个月，肚子不应该这么空啊。我看，哎，淑荣，我跟你说，吃太多对小孩子也不好的，孩子到时候他会长成巨大儿，生的时候搞不好会难产呢。而且就算生出来了，听说可能对脑子都不太好的呢。你不能这么说，你这样说太不吉利了。呸！我是认真说的。齐伟，淑荣，所以说你真的要少吃点。别瞎跑，怎么了？新梅啊，大哥是又去邮局给你取好吃的了吧？别着急啊，等会儿就来了。成果，你来了。媳妇啊，慢点，看小姐。你又去邮局给我取好吃的了？
下班顺路吗？从邮局拿过来。你怎么又挤婴儿来了呀？家里的都没吃完呢。还有这么多红枣啊！哎，这核桃是野生的吧？这对宝宝的脑子好。啊，还有东北的松子啊，这可有营养了。哎，淑荣啊，我有这么多好吃的，我也吃不完，我分你一些吧。你不要每天老吃那种梅子啊、饼干，那都容易上火，对宝宝不好的。对，拿回去啊。我们家呀比较讲究个实事求是，需要什么就吃什么，要不然吃的再好也不知道长到哪儿去了。都吃到我身上了呀，对吧？陈国都说了，要补先补大人，大人身子补好了，小孩子才会健健康康。对，就这啊。我给你把晚饭做好了，回家了自己热一热吃。我得去趟舞厅，就不管你了。没事儿，我知道工作要紧啊。行了，大哥，哎，那就麻烦帮我看着点淑荣，我就去舞厅了。我就不送她回家吃饭了，拜托了。哎，陈果，你回去的时候啊，你就给我煮那热粥的时候，把红枣啊，还有这核桃都给我放进去，我就喜欢趁热吃。行，没问题。不是，你怎么着？你不跟淑荣一起吃晚饭呢？啊，最近舞厅的生意特别好，我得去盯着点儿。那个，我晚上也得去一趟你们舞厅。我不是跳舞去。那个我出来的时候，我们保卫科队长特意跟我交代了一下，说咱们厂子最近很多同志啊，沉迷于舞厅，都影响工作了，所以让我晚上去把这些同志到你们舞厅给揪出来。你看，大哥，我也正想跟你说这个事儿呢。我们开舞厅啊，是国家允许的，国家都允许开舞厅了，咱们厂领导就别再根据个人好恶来瞎管职工的业余生活了吧。人都是下了班之后才去的，大哥，就别去搞破坏了。我也不想破坏你生意，但是领导的话我也得听啊，是不是？那会儿不是我说你啊，你说那个那么多好工作，你随便干一个都行，你非得在舞厅干什么劲儿啊？弄这乌七八糟的东西。哎呦，陈果，你就别劝他了，你忘了他是有前科的，他干这些事情可顺手了。赵新梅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？走吧，我都饿了。走了，走吧。那你慢点啊，淑荣。这枣真甜，真的是，就是好吃。行了，我回家我给你做饭。你呀，不应该跟赵新梅着急的。我没急啊，我跟她着什么急？我看她这2天情绪不太好，我怀疑她孩子有问题。要不然怎么这么长时间肚子还那么小呢？世间自有因果，活该。你办事可不能冲动啊！不冲动，我从来都不冲动。哎，来了，来了，怎么了？我跟你们说啊，今天啊，咱们到这舞厅啊，就把那个咱们厂那些跳舞同事找出来带过来就行了。好啊，你别耽误人做生意，知不知道？行，明白。今天您这舞厅啊，我们也不开的，这本来我都不想来，你知道吗？大哥，还真来了。哎，你不会真是来破坏我们的生意来了？我也不想破坏你生意，但是我有我的查访任务，是不是？这什么任务啊？什么任务？今天新梅跟淑荣下班的时候，你不都知道吗？再说，你看啊，你有你的工作，我有我的工作。其实从这本质上来说呢，我们俩工作性质一样的，都是从事保卫工作的，是不是？所以你也理解理解我，体谅体谅。新梅，我跟新梅说，今天我来，新梅特别理解，特别支持。我明白了，大哥，原来你今天来是新梅给安排的，是新梅让你来检查我的工作的，是吧，大哥？
其实你也当过这么些年兵了，怎么留下一个怕老婆的习惯？你小子怎么说话呢？我们这是有工作任务。刚才牛哥还吩咐我们不要影响你生意呢，居然这样说话！行，明白了，我素质低，好吧，耽误你们的工作。那这样，请茶吧。那个，你俩哥们儿，干嘛呢？你谁呀？你谁呀？你是谁呀？我这老板啊，我谁？你拿着手电晃着我这，能不能营业了？这，陈哥什么情况？那个，我们查访任务啊。那个，行，手电都关上。对，关上。查归查，你别往人脸上晃啊，是吧？不好意思，我们有任务。行，查啊。我那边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查工厂的事。是。就在这儿！哎，陈国哥，他们在这儿呢。啊！不是你们几个赶紧起来，给我回厂子接受处理。快，起来吧你！哎，干嘛呢？这是啊？这过分了啊！查归查，你不能把人带走。老子，这是厂领导给我交代的任务，我必须完成。那不行，我这开着舞厅呢，那人你说带走就带走啊。大哥啊，正好七伟你来了，那个这几个人啊，我得带回来。跟你说，这人走是只有派出所才能干的事儿，你们没这个资格吧？再说了，如果谁来都能把人从我这儿带走了，我这买卖还做不做了？关你屁事啊！你早揍了吧你！哎，冷静点。跟你老大说话呢，没礼貌呢。哎，不是，啊，你信不信我让你横着出去？那又怎么样？哎呦我操！你起来！不是。来啦！哎，顺勇，刚才有人捎话说齐伟在舞厅打起来了，你赶紧去看看吧！啊，快去！好，谢谢阿姐。去吧！哎呀，都别打，有什么话好好说啊！这来劲了你！啊！都别动了都！有什么话你不能好好说吗？你怎么没这么跟你好好说了？齐伟，哥，你们别打了！齐伟，你别打了啊！是了，没事。今晚
所见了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从今往后跟赵新梅给我断绝来往。你是个神经病啊你啊！突然来这么一句，他们一家都他妈神经病啊！我跟你说，肯定是赵新梅就让牛成国过来查我那舞厅，弄得人仰马翻，以后这怎么营业啊？这赵新梅她跟齐伟有仇，冲着咱们来干什么呀？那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我哪知道怎么办啊？冲我冲齐伟都行，人家淑荣肚子大了，把他肚子给碰了。啊，那孩子没事吧？我也不知道，现在去医院了，咱抽空过去看看吧。这个赵新梅的，这狗改不了吃屎，这什么事儿啊？这哎呀！淑荣呢？淑荣呢？哎，淑荣呢？他人呢？啊？还等着呢。哎呀，我说说你们两个人啊，都不是小孩了，怎么还打架？现在出事儿怎么办？你们说怎么办？谁是牛淑荣家属？我是。牛淑荣情况非常不乐观，孩子快要生了，早产儿很可能保不住，你们要有个心理准备。你是故意的，对吗？你是故意的，对吗？啊！你干什么？你就是故意的，对吗？赵新梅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你告诉我，你干什么你啊？新梅也怀孕了，我淑荣亲哥，我们都着急。你这样真跟你没完啊！你冷静一点，冷静一点啊！我觉得赵新梅她肯定不是故意的，不是故意的啊！她自己本身就是一孕妇啊！你可别拿话刺激到她。哎，我是大夫，你帮她检查检查吧。她这孩子没不要紧吧？啊？赵新梅没怀孕啊？不是，你肯定搞错了。我说的是我儿媳妇赵新梅，她可是个孕妇，你给她好好检查一下吧。哎呀，我们家可不能再出事情了。我知道，赵新梅以前都是我帮她检查的，她根本就怀不了孕。她太想怀孕了，还出现少见的假孕现象。大夫，手术准备好了。什么意思，新梅？我们的孩子呢？成国，对不起。我问你，我们的孩子，我孩子呢？我牛成国哪点对不住你啊？拿孩子这么大事儿，你骗我呀你？啊！妈，叫大夫，叫大夫！大夫！别生！大夫，啊！醒过来了，醒过来就好，说明脱离生命危险了。大夫，我的孩子呢？现在你的身体不适合看孩子。你是说，孩子还活着？对，你的女儿生命力非常顽强，尽管是非正常分娩，可仍有心跳。经过抢救，现在在保温室盖着呢。不过，孩子的情况非常危险，所以你要有心理准备。我要去看我的孩子。
要去看孩子。他要是知道妈妈去看他，他很快就会醒过来的。亲爱的，把自己养好，先把你养好了，我就带你去看孩子。我现在就想去看他，我不会让他离开我的。她是我们的女儿，是我牛淑荣给你戚薇的女儿，我不要让她离开我。大夫，我求求你，我要去看孩子，我要去看孩子。看我。宝贝，妈妈在这儿呢。妈妈就在这儿陪着你，妈妈在这儿。你一定会醒过来的，你会醒过来的，对不对？宝贝。我不想听，你别说了。你就听这最后一次吧。我把我要说的话全部说完，然后我愿意跟你离婚。我知道我做错了。好多事情一开始我就做错了，就为了这房子，就为了争这房子，至于撒这么大的谎吗？不全是为了这个房子。陈果，我们家的家庭状况你是知道的。我妈去世之前，她身体一直都不好。我哥呢，从小我也指望不上他什么。我爸因为身份问题，我从小到大都被人欺负。好在我有淑荣这个好朋友，所以我可以分享他送给我的糖果，我可以穿他不要的衣服。你们家做了好吃的红烧肉，他会特意拿一份给我，让我可以拿回家给我爸妈。我
我知道我们家情况这样，所以我从小特别努力的读书，我就不想让人看不起。从小到大，我就努力的读书，我成为班上最好的学生。我看到左邻右舍的，我都主动示好打招呼。我就想让人喜欢我一点。可是我怎么做都没有牛淑荣招人喜欢。长大以后，我什么都不怕，我就怕输给牛淑荣。我争着房子就是想和他争，我就想比他过得好一点，他有的我都有。可是我的命偏偏就不好，牛淑荣他一结婚就怀孩子了，我用了各种方法我都怀不上。我要争的就是一点点的幸福而已，我就想像他一样有一个幸福的家。这些话你之前为什么都没跟我说过？我不能说，这些就像是一块最丑陋的伤疤，我不想让任何人看到。他也时刻提醒着我跟牛淑荣之间的差距，我就想把它盖严实了，有一天这疤痕自然就会消失的。我不想说。喜梅啊，我真的不知道你会这么想，你也真的没必要把自己活得这么累。陈国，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。陈国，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不是故意要害淑荣摔倒的。我知道我让人讨厌。但是我没有那么恶毒。就算他们都不相信我，你也一定要相信我。别说了，喜梅。当初你冒着大雨来找我的时候，我就认定了跟你过一辈子，所以离婚这俩字儿以后别提了。是我不好，喜梅，答应过你，让你日子里只有甜，没有苦，我没做到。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是我的错。